我突然能听到小姐与系统的声音。那位自称攻略系统的女生对小姐说：“得到世子的心，任务进行度0%，请宿主抓紧时间完成任务，否则将会面临抹杀风险。”抹杀？我不允许。于是当夜，我便扛着2个麻袋就飞到小姐的院子，比划了一下手里的刀。小姐，你看，京城的2位世子都在这，是哪位？得到世子的心，您看是从上面剖还是从中间剖？刀尖明晃晃地悬在2位世子的头顶，我看着小姐，满眼都是快夸我。小姐脸色惨白，哆哆嗦嗦。我听到她问系统：“告诉我，我在做梦。”我听到系统也哆哆嗦嗦回她：“告诉我，我也在做梦。”真奇怪，他们明明没动嘴巴，我却能听到他们的声音。我看了看2位世子，一个丑一个俊，一个胖一个矮。小姐还在愣神，也不说话。于是我将刀尖对准丑世子，小姐像是舒了一口气。接着我将刀尖对准帅世子，小姐吓得顿时哆嗦轻嘶一口。再对准丑世子，她拍拍胸口。再对准帅世子，她大喊不要。得嘞，知道你想要哪个了。死丫头，要帅的还不好意思说。我果断将刀尖移到了那位帅世子的身上。翠芙，等等！在小姐惊呼的同时，一只有力的手便抓上了我的手腕，低头对上的是一双虚弱却冷冽的眸子。那帅世子不知道什么时候醒了过来，皱眉问我：“大胆，你是哪里来的贼人？护卫呢？护卫在哪里？”他用嘶哑的声音喊叫，四周静悄悄，空无一人。你叫吧，叫破喉咙都不会有人。世子，这都是误会。小姐抢在我的话头之前赶紧开口，她点头哈腰的将世子扶了起来，不住道歉：“对不住了，世子，我这丫头脑子不好，我也不知道她抽了哪门子风。我记得你是林侍郎家的，这丫头是你指使的，你可知这是何罪？”世子冷了声音，把小姐吓得一愣一愣的。同时，系统的声音也响了起来：“世子对宿主好感度为-50%，注意，如果下降到-100%，宿主将会面临被抹杀的惩罚。注意，注意！”听到系统的声音，小姐后退一步，摇摇欲坠，如风中的一朵芍药花，充满了破碎感。小姐真好看，不知道她怎么舍得凶小姐的。我一把将小姐护在了身后，我愿意做小姐忠实的狗。怒视世子，我咬紧牙关，愤怒大喊：“你拽什么拽啊？要不是因为小姐想得到你的心，你以为我们小姐愿意搭理你？就你这样的，又丑又矮又肥又胖，躺我们侍郎府门外，我们小姐都不带看一眼的。那小脸白得跟小发面馒头似的。我呸！”世子睁大双眼，不可置信地指了指自己：“我小白发面馒头？”又看向小姐：“你想得到本世子的心？”我与小姐相处16载，还从来没在她脸上看到如此丰富的表情。先是惊恐，再是害怕，再是不可置信，然后突然浮现出一种视死如归、一切淡然的模样。现在的小姐好像要成佛。她苦笑一声，突然大喊：“系统，杀了我！就现在！”然后白眼一翻，高兴地晕了过去。太好了，她也一定会为我这么忠诚护主而感觉到感动。我摸了摸自己的头，夸赞自己：“好狗狗，好狗狗！我会武功，是因为我娘会武功。我娘是侍郎府夫人的暗卫，后来我娘死了，我就成了夫人的暗卫。夫人金枝玉叶，嫁给林侍郎本来就是下嫁，当时的一片痴情，等到成了亲，生了小姐，便什么都不剩了。林侍郎花天酒地，还动不动就对夫人打骂，然后夫人就跟着里街的屠夫跑了。可是我娘给我说，夫人是我们家的救命恩人，让我做什么都要好好保护夫人，伺候夫人。于是夫人与屠夫私奔到城南，我跟在2个人身后。夫人跟屠夫私奔到郊外，我跟在2个人身后。夫人跟屠夫私奔到乡下，我还是静静地跟在2个人身后。夫人崩溃扭曲，发出尖锐报鸣声：“你也不抓我回去？你纯折磨是吗？搞纯折磨那一套是吧？”我看着夫人阴暗地爬过来，小小的膝盖一跪，郑重道：“是的，夫人，我会永远保护您。”夫人。那之后，夫人沉默了3天，接着给我新任务，那就是保护还在侍郎府的小姐。她一把剑横在脖子上，告诉你哦，仙儿活着我活着，你要是保护不好她，我就去死。她就是我的命。她让我回家保护小姐，可是当时的小姐只是个什么都不懂的奶团子，我给她做了3天奶妈，到底还是在她那一句母亲去哪了？我要找母亲，呜呜呜中崩溃了。我跑了。那还是一个略有些潮湿的夜晚，当时的布鞋深一脚浅一脚踩在泥地里，不时有树枝将我的手腕划伤，也都无所谓。我是暗卫，又不是奶妈。那时的我真做好了跟小姐一刀两断的准备了。可是我没想到，在那场下了暴雨的夜里，当时只有5岁的小姐还是找来了。
他稚嫩惊恐的声音不断从树林中传来，时不时夹杂几声危险的狼叫，吓得他浑身一激灵。他好像是自己前来的，没有侍卫，也没有侍女。林侍郎大抵又去花街喝花酒了，府里也不会有人在乎他这个气儿，所以才能让他半夜跑到这么危险的地方来。想想，我有些烦躁，我还是找了个山洞躲了起来。娘已经为保护夫人丧了命，这恩说到底也还清了。可是我忘记了，那天下雨，我那一串的脚印十分明显。我听到那小小的人跟随脚步慢慢来到了我的山洞前，又要被他找回去当奶妈了。我有些头痛，可是小姐不进来，她只是在雨里，在山洞前站了很久很久。良久以后，山洞外脚步微动，她颤抖着声音说：“翠芙，你受伤了。”我这才注意到方才被树枝划到的手腕在滴血，但是我没应声。她说：“对不起，翠芙，我很麻烦，对吗？”我没应声，但是也并没有打算出去。雨声渐大，小小的人儿最终还是声音小小，往我的山洞里塞了一把纸伞和一盏煤油灯。他说：“娘曾经给我说，下雨了，旅人赶路就会异常艰难。你走得匆忙，忘记带伞和灯了。”他说：“翠芙，你别怪我，这2天我自己太害怕了，所以不断给你添麻烦。对不起，翠芙，你回家吧，路上注意安全。还有……”又是一阵悉索传来，他又往山洞里塞了一块手帕，那是一块绣了小兔子的帕子，针脚潦草，却是夫人最后留给小姐的东西。此刻，那帕子被他撕成了一块又一块。翠芙，你受伤了，我没带别的东西，你包扎一下，赶路小心。他轻声道：“希望你跟娘一样，离开这吃人的地方后，会有更好的人生。”接着，他便脚步虚浮地离开了。山洞里的煤油灯一闪一闪，我抱着腿又紧了紧。我没有家了，娘死后我就没有家了。我一直认为自己很可怜，娘死了，把我托付给夫人，夫人不要我，又把我踢给小姐。小姐没长大，整天除了哭就是哭。我也没有家，离开时我甚至都不知道去哪。可是我忘了，我至少是自由的。真正没有家的不是我，比起我，有人也真真切切地拥有一颗炽热的心。雨停了，天晴了，我去街上买了如意坊的糕点，带回了侍郎府。推开门，那小小的榻上一个鼓鼓的包，此时正不断颤抖呜咽。掀开被子，小姐哭成核桃的眼睛看着我，满是惊讶。我说：“小姐，你哭什么呀？昨天晚上我去给你买糕点迷路啦，现在才赶回来。你看我这一身的泥。”她望着我手里的糕点，望着包扎在我手上的那个小兔子手帕，最终哭着抱我，大骂道：“翠芙，你这个大笨蛋！”从那天起，我便将自己当做小姐唯一的家了。思绪转环，悲伤的事情不说，我觉得我可能确实太笨，什么都能搞砸。比如现在我看到晕倒在榻上脸色惨白的小姐，有气进没气出；比如那柿子已经被我绑在了一旁，嘴被我用大白面馒头塞上，只会呜呜的控诉。时不时能听到2句要砍我头也砍小姐头的话。小姐本来是在装晕，现在更不敢醒了。小姐，怎么办啊？系统，怎么办？翠芙，这是怎么回事啊？她怎么好像能听见？还说什么得到心？她也有系统？系统？我怎么知道？比起这个，还是快从你这个傻丫头手里救下柿子吧。再这样下去，咱俩都得嘎嘣完完。小姐，我不敢啊，我不敢醒啊。要不就说都是翠芙一手策划，然后只让柿子砍她头行吗？我舍不得。吴有虽傻，但是我还是希望他其寿如归啊。2个人在这里你一言我一语，头上的好感度一个一个的掉，最终停在了-80。柿子用仇恨的目光紧紧盯着榻上如躯扭动的小姐。我捅了捅小姐：“小姐，你好像要把自己玩死了，还要装晕玩吗？”小姐，她认命睁眼，一扭头，对上柿子杀人的目光，又认命的闭上眼，拍拍我的肩膀，咬牙切齿道：“翠芙，你好样的！”我一愣，随即开心的转圈，嘿嘿，好狗狗，好狗狗。这时，小姐的系统突然发布任务：紧急任务，请宿主迅速和柿子搞好关系，与柿子和好，否则即刻抹杀。小姐不动，她躺在榻上，好像有点认命了，已经活人微死了感觉。可是我不能让小姐死啊！小姐死了，夫人就死；夫人死了，我娘从地底下上来也要给我杀喽。虽然得到柿子的心这条大概是我误会了，但是和好我还是听得懂的。我思索一番，又思索一番，最终走到那柿子面前，认真询问道：“你好，你能亲亲我们家小姐吗？”柿子，我跟娘吵架的时候，娘明明总会亲亲我，跟我和好的，但是在柿子和小姐眼里，我好像疯了。柿子不愿意，大骂我跟小姐是2个毒妇。
小姐不愿意，同夫人一样扭曲崩溃，阴暗爬行。我愿意，所以我提着柿子就往小姐脸上凑。两个人视死如归。最终，我将柿子的嘴拽尝过了小姐一口。空气一片寂静，小姐好像有点死了，柿子也好像有点死了。接着，系统发布，检测到柿子对宿主好感度上升50%，目前-30%，请宿主再接再厉。小姐，我就说亲亲有用吧。我听到小姐问系统，这柿子变态啊。系统，他可能觉得你俩同为天涯沦落人，被这傻子折磨吧。我本想让柿子再跟我家小姐亲亲的，可是柿子府的人杀进来了，他们绑了林侍郎，大喊着让侍郎把柿子交出来。当时的林侍郎还在爱妾被窝里，裤子都没提，就哭得梨花带雨下跪求饶了。柿子刚想求救，小姐一把捂住了他的嘴，看向外面的眼神有紧张，有焦急，还有担忧。柿子冷笑，呜呜依一句，呵，你是想以此要挟，让他们将侍郎放了是吗？我告诉你，不可能。闭嘴！小姐突然一拍柿子屁股，面色专注看着门外喧闹处，等他们把我爹杀了我再放你。柿子一愣，接着面色爆红。系统检测，柿子对宿主好感度上升50%，目前20%，请宿主再接再厉。小姐，完了，好像发现了柿子什么不得了的秘密。我看看面色怪异的小姐和柿子，小心翼翼地学着小姐拍了一把柿子的屁股。柿子红了眼，本王杀了你。小姐，好，这么玩是吧？可惜的是林侍郎没死，小姐也把柿子交出去了。正当柿子府的人磨刀霍霍向我们，并说要禀报皇上把我们砍头的时候，柿子继续冷笑，不需要。林侍郎狗腿地提上裤子，啪一巴掌就扇到了小姐的脸上。我懂，下官不知道这件女人竟然敢掳走柿子，砍头肯定不足以解您心头之恨。您是想将这件女人抓起来，断手断脚，百般折磨泄愤，对吗？我懂。他讨好地看着柿子，而我看了一眼小姐通红的眼眶和脸颊，啪一巴掌就甩到了林侍郎的脸上。我有什么错？我只是一只好狗狗。林侍郎大怒，当场抽了刀就要斩我，而柿子看着林侍郎的眼神越发冰冷。本王醉酒不小心跑到了侍郎府，多亏林姑娘收留照拂，虽是一些不可避免的原因，此举却也毁了姑娘清白。等明天我回禀报圣上，为我和林县姑娘赐婚。林侍郎愣了，小姐也愣了，整个院子的人都愣了。我悄悄将一把刀递到侍郎手里，老爷，现在剁手还来得及，要帮忙不？赐婚圣旨第二天来的，丞相府的小姐沈明珠也是第二天来府里见小姐的。听说如果没有昨天晚上这一遭，该嫁给世子苏杏言的应该是她。她与苏杏言青梅竹马，两小无猜，似乎已经是内定的世子妃。此刻进府，不分青红皂白的便一把将小姐压着跪下。她眼眶通红，身旁的丫头一巴掌甩到小姐的脸上。小姐一扭头，嘿，没打到。我在树上看着这一幕，听小姐与系统聊天。小姐，怎么办？要不是因为翠府强迫世子亲我，世子为了负责，这事根本不可能成。我也算是抢了别人的姻缘。这沈明珠应该是世子的白月光吧？我该怎么办？系统检测到世子对沈明珠并无喜欢哈，只是拿她当妹妹。不过妹妹的白月光也是白月光，而且你们两个人身份悬殊，宿主，我劝你低头做人，别跟他正面硬刚。两个人真窝囊啊，窝囊祖上大分。那巴掌被小姐躲开，沈明珠气疯了，对着小姐就开骂，全然不顾贵家小姐的礼仪。你小门小户，用了什么狐妹子手段勾引世子哥哥？就你长成这副模样，世子哥哥又怎么会看上你？你这个丑八怪！他气得将花瓶全都扔到地上，而小姐也本本分分地扮演着窝囊废，唯唯诺诺。门外听着动静被打断手的林侍郎也唯唯诺诺，顺带暗暗爽了一把。系统突然发布任务，系统检测，丞相府与世子府相交颇深，与沈明珠作对并非明智之举。任务：安抚沈明珠情绪，并试图与她交好。看着正在乱砸一通的沈明珠，我听到小姐骂了句：系统，你要死啊！我也骂了句：要死啊！这疯婆娘怎么安抚？你这个狐狸精，勾引世子哥哥，我要杀了你！沈明珠发疯大骂，怪不得你那个狐狸精娘不愿意要你把你自己丢在这自己去死。我呸！他死了都不带你，你这个有娘生没娘养的东西，跟你那个娘一样惯会勾引人的。因为夫人失踪，林侍郎对外宣称的都是夫人勾引贼人后因愧自戕，就算是到这一步，他也不愿意给夫人留个好名声。小姐愣住了，连系统都卡壳了。这鬼鬼祟祟的一人一系统皆没有了动静。没关系，我利落的翻身下树，
一把拽起沈明珠的衣领，啪一声就甩了巴掌上去。丞相府贵女是吧？他青梅竹马是吧？他两小无猜是吧？他白月光是吧？他我看看这个月光有多亮，来我看看这个月光有多亮，啪啪啪，还亮不亮？还亮不亮？等我骂完，沈明珠已经成为猪头晕了过去。伴随着丫鬟们的杀猪声，她被丫鬟们带着逃离了侍郎府。而我甩甩已经发肿的手，看向小姐，嘿嘿一笑：“放心吧，小姐，交给我什么都会搞砸的。安抚情绪怎么不是安抚呢？”小姐定定看着我，豆大的泪珠突然滚滚落下。她哽咽一句：“好狗狗。”嘿嘿。系统也叹息，十分感慨：“好狗狗。”我滚。系统：“好好好，你也这么玩是吧？我都已经做好被丞相府弄死的准备了。”可是沈明珠回去以后，丞相府跟死了一样，没有动静，反而等到了苏信言约小姐一同游湖。小姐，这一定是个阴谋，他要给他的白月光报仇。系统：多好的机会啊，宿主，借着这个机会跟他拉近关系啊，可能就攻略成功了。我叽里咕噜说什么呢？给我打200两银子。小姐，游湖那天，小姐特意命令我待在岸边的树上，不准我跟随。他主要怕苏信言提起沈明珠，将我大卸8块。上船之前，他泪眼婆娑地对我说：“翠芙，你放心，如果世子要为难你，我拼了这条命也会保下你的。”呜呜，我抱着小姐痛哭：“小姐，我就是你最忠诚的狗，不过您别把自己玩死了就行。”小姐上船了，零零散散中，我听到苏信言偶尔一句：“那边我搞定，我会负责。有个事想问。”我掏掏耳朵，刚打算转个身，突然系统尖锐的声音传来：“任务难忘的游湖，请宿主努力提升世子好感度，并让这次游湖变得难忘。”末了，系统又加一句：“无关人士不得偷听。”无关人士？谁呀？我只是小姐的好狗狗，我有什么错？这任务听着不难，但是小姐确实不争气。她端着自己做的糕点，把世子吃吐了。她想为世子擦汗，手上的香粉迷了世子的眼。她想对世子说几句好听的话，到嘴边就变成了世子您真帅，能别杀我和翠芙吗？窝囊组一如既往的窝囊。几番操作下来，世子对她只有一句话：“住手吧，林姑娘，留我一条命。”本来世子对小姐的好感度还30%呢，这么一圈下来也只剩10%了。系统罕见的沉默了，接着那声音到了我耳边：“毁灭吧，远古的毁灭之神，把什么都毁灭吧。看吧，还是得我出手。我们3个把日子过好比什么都强。”我如是说，接着手指一弹，那狮子咚的一声就将船砸出个洞。有刺客！伴随世子这句话，船啪叽一下就翻了，小姐跟世子同时落入水中。我拼命给小姐比划手势：“快啊，美救英雄啊！”世子不会水啊！小姐眼神疑惑，接着展开眉目间一片看淡。她说：“再见，我死了，我也不会水。”翠芙，你忘了吗？我真忘了。系统，你拿2个人当日本人整呢？我把小姐和世子都救上来了。世子晕倒了，醒了以后问小姐：“你救的我？刺客呢？”刺客被小姐打跑了。我诚实回答：“你家小姐还会打刺客，还会水？”世子震惊。我点头。世子你也看到了，我们家小姐爹不疼爹不爱，从小就被扔到庄子上长大，那里的孩子总欺负她，小姐没地方躲，只能躲在水里，所以她变成了一只美人鱼。然后她变成了美人鱼以后会魔法，所以把那些刺客都杀了。第一次掳走世子的其实也是小姐，她迫不及待想得到世子的心，鱼尾变成翅膀。小姐，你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吗？我挠挠头，悄咪咪说：“不知道啊。”找理由的时候，系统给我看了一本书，好像叫《童话故事大全》。咋啦？系统，我其实想让你拿上面那本《甄嬛传》的同学。我们3个在这里聊得一锅粥，而坐在岸边的世子眼神清澈而愚蠢。他看着小姐，突然满眼心疼：“辛苦你了，林姑娘，没想到你的过去过得这么苦。”小姐，他信了。系统，他信了。他信了。等一下，你确定这玩意需要攻略吗？就这。说完这些，苏杏言对小姐的好感度上升到50%。好搞定捏。我趁他不注意，又拍了一把他的屁股。世子，我杀了你。破案了。从苏杏言的嘴里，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丞相府不找我麻烦了。他带来了一封密信，信上的笔迹我认得，正是小姐的亲生母亲。坏消息，小姐不是林侍郎亲生的女儿。好消息，小姐的亲爹比林侍郎官要大得多。
苏杏言将密信带到，眼神复杂，并对小姐承诺：不管你的真实身份是什么，我一定会履行自己的承诺，风风光光迎娶你进门。系统女音响起，检测到世子对宿主好感度上升30%，目前80%，胜利在即，宿主努力。如果天底下所有攻略对象都能像世子这样自己攻略自己，那些话本子里也不会有那种因为完成不了任务而被系统抹杀的故事了。我如实想。小姐看着那封信，沉默了很久。小姐，你别太难过。我刚出声，小姐突然沉吟道：你说我那大官亲爹有多大，能让我现在这个便宜爹死得更惨些吗？我不愧是小姐，崇拜。任务：寻找宿主亲生父亲，请宿主即刻动身。看着这任务，小姐又沉思了。系统，这也是攻略任务的一环吗？系统，不是，因为书里没有这一环节，我只是很好奇。乱成一锅粥了，大家趁热喝。我们二人一系统在房间里大声密谋。系统猜测，小姐亲生父亲很有可能是那征战沙场的骠骑大将军。将军可是终身未娶，听说是因为年少时在边关与一女子有情，可是那女子却不愿意陪将军来京城，所以这一辈子将军都为她守身如玉。桥豆麻袋，小姐打断，你是说我那十指不沾阳春水的亲娘是边关女子？就我那亲娘？联想起以前夫人带小姐骑马，马儿不跑她都让小姐拉着马带着她一起跑。我觉得边关女子这个人设还是不适合她。小姐猜测，我觉得可能是当今太傅。虽然他已有妻妾，可是现在的妻子是他的续弦。听说当年他正是有孕，却因太傅在外沾花惹草而带球跑。我觉得那个球可能是我。死丫头，没上过大学竟放些洋屁。太傅如今花甲之年，他那个正是40年前就跑了。怎么说，这球也不会是你吧，小姐？小姐沉默。还是我。深吸一口气，一拍桌子。真相只有一个。我指着小姐道：你就是当今长公主。小姐指了指自己，眼神清澈而愚蠢。啊，我吗？然后她思考了一下，当今只有8岁的幼弟，看着我眼神充满了同情。回家吧，翠芙，回家吧。小姐还是太年轻。前朝皇帝在位之时，曾有2位宠妃，一位是当今太后，另一位是前朝元贵妃。当时元贵妃先有孕，前朝皇帝曾下令，贵妃生产的第一个孩子，不管是男是女，都是这皇朝继位者。可是这个消息出来没多久，有孕的元贵妃就失踪了。听说当年疆域的皇室爱看元贵妃跳的采莲舞，也有人传元贵妃是被当今太后偷偷送到了疆域去，不过真相如何，到底不得而知。我看着小姐的脸，轻声道：听说夫人与侍郎大人就是在去往疆域的官道相遇的，相遇后早产生下了小姐。而且我拽出小姐的手，露出手臂里那一块红色的胎记。当年元贵妃的手臂上就有这么一块胎记。小姐被我说的一愣一愣的，系统也一愣一愣的。我一拍桌，决定了，从现在开始，你就是公主。小姐，好吧。我将她的袖子放下，轻声道：此事还需要细细商议。当今幼帝只是太后傀儡，如果让他得知小姐还活着，肯定会下毒手。万事小心啊，小姐。小姐看着我，表情奇怪。而系统也很久没出声，半晌后才深吸一口气道：不对啊，书里没这块啊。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小姐问。听我指挥。我道：当今太上皇在距今20里地的避暑行宫，小姐，我们明天就出发，我带你去认亲。只要认亲成功，别说世子了，整个天下都是你的。呵，米蒂养成计划，计划没有成功，我跟小姐被掳走了。地牢里阴暗潮湿，我与小姐被绑在石柱之上。林侍郎从石门后走出，面上一派阴狠。我就知道，你这杂种不是老子的种。那死女人果然在骗我。不枉我这么多年一直派人监视你，想找出你的身份，果然跟我猜的不错，你就是元贵妃肚子里的孩子，那个贱女人。果然是贵妃。你有什么目的？你怎么会知道皇室的事情？这么多年的非打即骂，小姐早就对林侍郎满心厌恶，却不想他一个小小的侍郎竟然也掺和到了这皇室的恩怨当中。姑姑，慢些。随着小姐声音落下，苏杏言扶着一副立堂皇的女人出现在了石室门口。世子。小姐震惊，系统震惊。WOC 攻略对象竟是大反派，这怎么整？耳边传来系统翻书的声音。姑姑，按照约定，只要帮你查出林姑娘的身世，您便可以撤掉她身边的监视，允许侄儿与她成亲，对吗？苏杏言的声音带着小心翼翼，看样子她身边的女人便是太后了。太后抬眼看了她一眼，没有说话。这举动在苏杏言眼里是默认，她大喜，到小姐身边。别紧张，林姑娘，姑姑只是求一个真相，
不会对你做什么的。如果姑姑搞不清楚，肯定不会同意我们两个在一起的。他的眼神充满忠诚和热切，好感度80%，果然不是盖的。可是，我怎么忽然有点危机感？喂，我才是小姐的好狗狗！我抗议！苏杏言似乎终于发现了我的存在，屁颠屁颠地跑到太后身边，小手一指我：“姑姑，这个可以杀了，这个可以杀了。”一直默不作声的太后终于冷笑一声，刹那间，从石室死角涌出无数暗卫，将苏杏言按下。姑姑，苏杏言愣了。年轻的时候，本宫偷偷将那女人送到疆域去，好处都收了，没想到那女人却跑了。我派林侍郎在官道守着，守了3天，只守来了一个大肚子的女人，就是这丫头的娘亲。没想到袁氏女竟改变了面貌，也不知道她如何做到，差点就被她逃了。不过本宫还是留了个心眼，让林侍郎将那女子留在府中。也幸亏这么多年，本宫从来没有放弃对这丫头的监视，终于让本宫揪出了她的身份。不过你身边的丫头倒是闯祸，竟然将内审事打成那副模样，安抚丞相，可用了本宫不少功夫。太后轻轻上前，抚摸小姐的脸颊，长得倒真是不错。这么多年，疆域那边早就等急了，那女人跑了，留下个女儿，勉强凑合。姑姑，这跟说好的不一样。苏杏言挣扎着，不断叫喊着，笑死！这傻子现在还叫姑姑呢。见我冷笑，林侍郎皱了皱眉，你这丫头倒是聪慧，不愧是从小跟着袁贵妃的暗卫，如今还临危不惧。不知道等过2天到了疆域后，你还能不能笑出声来？我看着他，若有所思的点点头，想起曾经夫人对我说的一句话，你知道吗？这是本宫略文，全世界都要围着男主女主转的。夫人诚不欺我，让男主女主受苦不存在的。这是一本攻略文。说完这句话，暗室外面传来一阵喧闹，无数官兵涌入，将整个石室团团围住。这是怎么回事？太后被暗卫护着，惊恐地看着这一切。一庄严男人步履蹒跚走了出来，他轻咳一声，身旁领着一龙袍加身的孩子，所有人顿时下跪，参见皇上。而我那个许久没见姗姗来迟的好夫人，此刻终于从男人身后露了脸。她面容沉郁，看向小姐时却是满满的柔情。娘亲，小姐轻唤一句，整张眼里都是不可置信。袁氏女，又是你，你怎么总是跟我作对？见计划暴露，太后崩溃，双目猩红，指着夫人，我是袁氏女，可是却也不是你所说的袁贵妃。袁贵妃是我的姐姐。时隔多年，我终于窥见夫人身上的秘密。当年袁贵妃被太后掳走送往疆域时，被偷偷赶来的袁氏一族救下。本想平安带着袁贵妃返回京城，却不想这一路的颠簸，早就让她的身子大不如从前，在返京的路上便一命呜呼，连同肚子里的孩子。当时的皇帝身染重病，前朝已经逐渐被皇后操控，袁贵妃无法沉冤得雪，也缺少关键性的证据。当时夫人也怀了孩子，她是袁氏庶女，刚同夫君和离。袁贵妃在她身后，在得知太后派人在官道拦截袁贵妃时，她毅然决然跳进了太后的圈套，并生下了小姐。这么多年，太后您一直迫于疆域的压迫，急切想找出谢儿是公主的证据，因为您知道疆域人自有辨别中原皇室的一套办法，如果送了个假的过去，战争一定会打响。而您蛰伏这么多年，还以为前朝是您的囊中物呢？我离开谢儿，正是去寻找太上皇，一同谋划夺回皇朝。太后，您谋害袁贵妃的事情已经败露，我的嫡姐终于可以安息。夫人一句话说话，那为首的老人身躯一震，随即慢慢弯了下去。他看着太后欲言又止，最终只是摇了摇头，沉声道：袁赞不支持这个字的发音，从未想过与你为敌。谁也没想到太后还留了后手。那些暗示周遭的火药威力巨大，这似乎是他在疆域人手里所得。他红着眼眶，漫天火光中，他笑着说：夫君同在皇室，只要我们一朝为你的女人，就永远不可能为有。暗室摇摇欲坠，我一把扯开那早就被我隔断的绳子，救下小姐。往外跑的时候，系统突然发出尖锐报鸣声：宿主，任务，男主还在里面呢。男主死了，咱俩都得玩完啊。小姐犹豫一瞬间，立马转头拉起还倒在地上的苏杏言。似乎因为跪的时间太久，苏杏言的腿有些麻木，跑得并不是很快。小姐没有耐心，一脚踹到她的屁股上。与此同时，暗室倒塌，埋葬了太后生前所有阴谋。伴随轰隆巨响，苏杏言脸色通红，揉着自己屁股。检测到攻略对象柿子对宿主好感度到达100%，恭喜宿主完成任务，攻略成功，奖励立即发放，100%。我跟小姐面色复杂的看着捂着屁股将自己蜷缩成鹌鹑的柿子。看吧，我就说吧，这柿子在某些方面一定是变态。
任务成功后，小姐与夫人相认，并彻底不理世子了。倒不是因为世子出卖小姐，调查她的身世，而是因为小姐说，人不错，但是脑子不好，比翠芙脑子还不好。那确实是挺不好了。本以为任务完成后，系统会随之消失，可是这系统除了每天嗑着瓜子聊家常外，就是天天在我跟小姐身边叨叨叨。不是，任务都完成了，你怎么还不消失？小姐无奈询问。因为我还没有得知你爹是谁啊。哦对，差点把这茬忘了。其实我知道，当时苏杏言将密信拿出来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个事情不对，连夜去问了夫人。夫人说的是，事情到了这一步，我们顺水推舟就好。翠芙，我们蛰伏这么多年，你应当知道怎么做，才能让他们确定仙儿就是那黄氏姨父子吧。所以这才有了当时大声密谋那一出。我觉得小姐肯定知道当时我有计划，毕竟小姐很聪明，但是她还是选择不拆穿。我要当小姐一辈子忠实的狗。不止如此，我还知道夫人从前是秦王的侍妾，怀了小姐后，秦王上了战场，马革裹尸，回来的只是一具尸体。他自请夫人给了放妻书，回了袁家。而小姐不是前朝皇上的孩子，也不是林侍郎的孩子，更不是屠夫的孩子，她其实是秦王的孩子，和苏杏言、苏世子算是堂亲，有情人终成兄妹。我看着每天往府里一箱一箱送来礼品的苏世子，决定还是将这个秘密埋进土里。后记：春分的时候，我去祭拜我死去的娘亲。年轻的时候，袁贵妃救了她一条命，她跟了袁贵妃一辈子，后来同样也死在了那条疆域的路上。她让我跟锦夫人为贵妃复仇，如今大仇得报，我也终于能放心祭奠。小姐跟着我一起来，同样也往火堆里扔了几个元宝。她看着那矮矮的坟，小声道：其实昨天我也梦到我娘了。我眨眨眼，夫人的话现在正在后院里跟屠夫偷情，小姐你可以不是这个娘。小姐无奈瞪我一眼，翠芙，其实我是另一个世界的人，你信吗？我看着小姐，没有说话。在那个世界，我是个窝囊的孩子，在学校里总被欺负，娘亲一人抚养我长大，她性格泼辣，从小到大总是保护我。在又一次将我从霸凌者手中救下，带我回家时，我跟娘遭遇了车祸，我当场死亡，她昏迷不醒。也是这个时候，我绑定了系统，完成攻略任务，她就能醒过来。虽然我会永远离开她，可是只要能救她，这都不算什么。说到后面，小姐的声音几乎哽咽。她说，我这一生欠她的太多。我似懂非懂的点点头，拿头蹭蹭小姐。像我们这种好狗狗，只需要听着就好了。林姑娘，伤怀春秋之时，苏杏言的声音突然响起。她顶着头上攻略到200%的进度条，一脸兴奋地命人将那箱子搬了过来。听夫人说你今天陪翠芙姑娘来扫墓，本世子心中感慨，却不知如何安慰。此为一真金墓碑，算是本世子对翠芙姑娘母亲的敬意。那金闪闪的实心墓碑砰的一声被放到地上，我跟小姐都沉默了。良久以后，小姐深呼吸一口气，一脚踹到世子屁股上，滚！世子脸红了，更爱了。我顺势补上一脚，世子一个眼刀飞过来，翠芙姑娘，管好你的腿。本世子念在你是林姑娘的友人，不跟你一般见识，再有下次，当心本世子不客气。啧，又来这套。